我有时候去做导演的大腿，你拿奇异笔在上面写，小不点真用意，就这样写上去了。那导演有很凶的时候，让你无法招架。可能偶尔吧，偶尔导演有时候也会。是什么什么状况？可能导演讲，但是我们可能没有做好，导演可能就会生气，但他不会生气很久。赶快偷偷的把他拉近一点。你会用什么方式让他气消？是你生气还是导演生气？导演生气了，你惹恼他？不一定是我，大概是可能是我们。然后导演就会说：“如果你们三小男孩在，那我就会开始放弃啊。假如大小配在，推侠在，那我就振作了。”我感觉，会激我们你们啊，三个真的对不对这样子吗？？那后来怎么办？派谁去解决这个状况？我有时候去做导演的大腿，你拿奇异笔在上面写，小不点真用意，就这样写上去了。你也是很会撩呢。我也这么觉得。啊，真的。这招谁教你的？对，导演说你要不要写上去，我就写了。我就很喜欢做别人的腿啊。那你还做过谁的腿？阿派的也做过，诺丽的也做过，阿周的也做过，阿猴的也做过，几乎全片场的人我都做过。妈妈的做过吗？点妈的做过。做过啊。这蛮震惊的，就是有点突然。对，但是就是就祝福他。你们当初大狗开枪的时候有碰到吗？没有碰到。太可惜了。我有见过他1-2次，然后觉得他们乐团很棒。对，这是什么乐团？你有看到他们的你有看他们演出吗？你说在大港吗？对，没有，我在顾小孩。我了解。我大港都在顾小孩。为什么有一个乐团的主唱，他昨天还是前天就过世了。对。no。OK。对，希望他在另外一个世界很好。因为他会去99楼。对，他去99楼了。对，他会找到我的小黑人。我想请他帮我拿下一下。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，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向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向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向，敢嘴就来辩。